感冒甲嗽该痰是非常普遍的现象，但七寡人无感冒，嘛会相连该痰。真侪跟饮食唔注意、啉酒过度有关，大部分嘛是跟慢性气管炎等疾病有关系。食水的痰，起的是有形之痰，但中医起的痰范围非常广泛，还包括无形之痰。临床上真侪症状包括头晕目眩、恶心反胃、心悸心慌，甚至一寡情绪方面的障碍。拢是跟无形之痰阻治头口经络全身有关系。脾为生痰之源，气是除痰之器。真侪脾胃功能差的人，胃肠就简单化清痰涎，凝结成痰，痰淡生做气管等部位，就会形成甲嗽该痰的现象。所以有真侪治疗该痰的方法，嘛是将脾胃调理。甲行脾和胃作为重要的治疗方法，温圆行脾胃化痰祛痰，作为一种重要的方法，主要用伫治疗寒痰、痰痰，有明显的作用。一寡平常脾胃虚弱、脾胃虚寒、阳虚寒因痰痰形白的人群较合适，主要表现为惊冷、面色白、该痰呈稀色白、胃肠不适、放屎黏滞、消化功能差等症状，常用细青凉汤、淡合力菌汤等饭药治疗。当然，七寡该痰黄调打扫、气热加喘、咽喉疼痛的人，治疗爱从清热化痰也是润燥化痰为主，侪选择川贝、沙参、热德、麦冬、黑姜、龟鹿皮等药物。